Hello， 欢迎大家收看家安德鲁的健身房。先祝大家圣诞节快乐哦！那再来呢，如果说呢1月份的寿星想要收到安德鲁给你在影片里面的生日祝福的话，我已经开生日文了。翻到生日文的底下留下你的中文名字，安德鲁就会在影片中给你献上满满的祝福哦。那我们今天要聊什么呢？我们今天来聊一下哦，你在跟一个人谈恋爱的时候，你会不会觉得有的时候明明没有什么事情，可是他就是怀疑东怀疑西，疑心病很重哦。我们今天就来聊一下哦，你千万不能做什么事情。你做了这些事情以后呢，12星座的疑心病就会压开了。这个单元呢，麻烦大家参考自己的太阳星座之外呢，也可以把上升星座参考进去。还不知道自己上升星座在哪里卤蛋？麻烦到 Google 打上星座命盘，输入你的出生年月日还有出生的时间，把你的上升星座找出来哦。首先呢，第一组就是基本宫位的牡羊座、巨蟹座、天秤座还有摩羯座宝宝。其实呢，我觉得基本宫位的星座的卤蛋哦，你在跟他相处的时候呢，平常你可能会觉得他们好像比较神经大条一点哦。很多时候哦，你用尽小心思，用尽小巧思，想要暗示他一些事情呢，他好像都不会察觉。有的人甚至做得很明显的，他就像木头一样，不管你怎么明示暗示，他好像就是 get 不到哦。那安德鲁要告诉你，其实不是基本宫的神经大条，是他的开关还没有被你开启。他们有一个神秘的开关，这个开关你如果触碰到的话，警报才会大响，他的危机意识才会出现。那到底做什么行为，做什么事情，基本宫位才会开始有疑心病呢？首先你要知道，基本宫位他们不太喜欢太多的变化，他们比较讲求的是一个规律的节奏，规律的步调哦。如果说你今天在跟他相处的时候呢，平常啊就是几点出门几点回家，你去的地方都很固定的话，基本上一切照正常，感觉很无聊的生活，你觉得无聊，对他们来讲哦，反而是一种安心。如果说呢，你今天打破了这个规律的时候呢，基本宫的星座它的警铃才会响，它的疑心病才会压起来哦。我简单的举一个例子哦，可能哦，平常呢你不是怎么会打扮的人，可是哦最近突然喷起香水，穿得漂漂亮亮，整整齐齐，一些外在的打扮啊，突然变得很讲究起来，那他们就会开始特别注意你在搞什么鬼哦。其实基本宫不是不会去看细节哦，你只要触碰到这个开关以后，他们会看得比谁都细。当原本有的节奏，原本有的规律突然改变了，突然不一样的时候，基本宫的星座的卤蛋可能就会开始问东问西，开始当起爱情里面的福尔摩斯哦。基本宫位在谈恋爱的时候呢，你会发现好像怎么越谈越像在喝白开水一样，没滋没味，总是少了一点情趣。但是我前面刚刚就讲到了哦，这种无聊，这种少了一点情趣，对他们来说反而是一种稳定。不要看牡羊座这样子好像要大情大爱哦，每天惊涛骇浪大情大爱，他们也是会受不了。反而哦，这种平平淡淡的生活，这种日常的爱情呢，才有办法跟他们走得很久。当然你也可以把这一套哦反用在他们身上。如果说今天基本宫位的他自己的生活习惯改变了，或者是哦他自己的规律也不一样的时候，你要特别的注意哦，你其实可以合理的怀疑他可能在搞鬼哦。而且我要提醒所有的卤蛋哦，如果说你喜欢的人或者是你暧昧的对象刚好是基本宫位的，你千万不要用一招哦，就是有的人喜欢哦在感情里面啊营造自己还有别的追求者，营造一些危机意识，这招相当的危险哦。虽然说有危机意识会让迟钝的基本宫可能会稍微积极一点，稍微清醒一点，但是基本宫有一个特性，虽然他们对感情的敏锐度比较迟缓，可是自尊心比谁都强。你一旦触碰了这个警铃，这个疑心病压起来的时候，哇，那他们纠结啊，他们编故事，想东想西，他们天马行空的想法也是很惊人，而且偏负面。尽量不要让他情绪有太多的波澜，否则的话一下子是没有办法安抚，会很难收拾啊。
再来就是我们固定星座的金牛座、狮子座、天蝎座还有水瓶座宝宝。刚刚那一组啊，是你要去触碰到他的一些警铃开关，他的疑心病才会压开。可是我们这一组哦，属于比较搞超环，比较会没事给自己找事做的那怎么样会让他们这个疑心病呢警铃大响，疑心病压开完全取决于他的感觉。我一再的说这个感觉很抽象，是乱想的。他们呢，如果他今天在问你一些事情，你没有给他满意的答案，可能他表面上不说，表面上不会跟你追根究底，但是你没有给他想要听的答案，你没有让他满意的答案他们会自己去找答案。但是我也必须讲这一组的卤蛋呢，常常看到黑影就比较容易开枪，而且那个枪是乱开乱扫射的。不要忘记这组的成员他们的占有欲还有控制欲比较强一点，而且是比较双标的你不可以管他，但是要对你了若指掌。你管他，他会觉得你很烦，会觉得压力很大。可是你如果不让他管，不让他掌握的话，他就会觉得你不让我看手机，你不让我知道你的行踪，你是不是有鬼跟这一组的成员最好的相处方法就是尽你最大的能力去满足他们的需求。可能他要报备，你就给他报备；他要看手机，你就让他看。行得正坐得直，怕什么，对不对？而且他在问你什么事情呢，你一定都要交代得很清楚。你要去察觉他脸上的面部表情，你一定要说出他满意的答案否则的话，这组也是套话高手。不要以为水瓶座好像平常不要不紧，活得很洒脱，水瓶座的套话是一流的他们的套话完全在非常自然的状态当中呢，就可以把你套出来。这种精明的套话技巧呢，自然，有的甚至会用开玩笑的方式让你没有防备的能力而且我觉得我们固定星座的金牛座、狮子座、天蝎座还有水瓶座宝宝他们在感情里面有一个硬伤，有一个致命伤，就是他们其实会去揣测对方的心思，去猜对方的想法，而且他会觉得他猜的，他揣测的就是对的，就是事实。但是猜归猜，准确度真的还蛮低的。你千万要记得他们非常容易吃醋，但是他们吃醋的时候又会想要表现很大方，所以可能男生的部分呢，不要乱去给人家按爱心按太多，或者是在一些很漂亮女生上面拼命的留言，你以为他不知道，他其实都知道，他已经气死了。女生的话呢，尽量在他面前控制一下，要看到帅哥就喜上眉梢，夸那个帅哥都夸上天去了。虽然他们不怕跟人家竞争，但是尽量不要让他们吃醋他们只要一吃醋呢，就会变得非常的固执，非常的会钻牛角尖，而且会钻得很夸张，尽量让他们觉得你心里只有他，他在你眼里就是最帅最美最棒的。我相信就不会有太多的麻烦产生了。再来就是我们变动星座的双子座、处女座、射手座还有双鱼座宝宝，我只能说这一组非常的两极。怎么说呢？基本上变动星座的卤蛋，其实他们在恋爱里面不太喜欢被约束，也不太喜欢人家管他，相对的他们给对方的空间呢会稍微自由一点，稍微大一点。但是有个非常重要的前提，就是跟变动星座的在一起呢，你要说实话，你要有什么说什么，你千万不能骗他。他们是属于一朝被蛇咬，10年怕草绳的类型而且他们在谈恋爱的时候是非常聪明的，是属于很多事情看破不点破，他会看你呢接下来会怎么应付他，他会笑看事情的发展很多人都觉得射手座、双鱼座比较迷糊，对不对？我跟你讲不是迷糊，心里跟明镜似的，只是不拆穿而已双子座跟处女座就更不用说了，这两个星座是非常聪明的，千万不要在关公面前耍大刀。你会玩什么把戏心里都栽栽啦。所以跟他们相处最重要的就是诚实。如果你骗过他一次以后呢，他对你可能就再也不会信任了。他之前给你的空间给你的自由他就会收回来。本来在这个自由发展的这一端，是你骗过他以后，他就会变到另外一端，疑心病压起来。你就算说实话，他可能也不会相信你，也会从原本的什么都不管
变成什么都要管，处处都要管了。而且你一定要清楚一件事情，这组的成员只要是让他们疑心病压开，会很复杂，很纠结，甚至很疯，很无情哦。他们真的很讨厌在感情里面担心这个担心那个，猜这个猜那个的。基本上只要你犯过一次错，他们表面上好像原谅你了，可是却种下一个怀疑的种子，绝对会影响到你们的感情哦。而且充满戏剧张力的他们想象力脑补的能力很强哦。所以真的建议各位啦，跟变动星座的在谈恋爱，有错就认错，实话就说实话，不要说谎，不要失去他们对你的信任，否则的话后面受苦的绝对会是你自己啊。如果喜欢这个影片的话，就在下面给我订阅，留言给我分享影片，最重要就要粉丝专页，那么安德鲁健身房下次见啊。